这什么三角？我不让你按照给我按照这视频里给我搅吗？什么三角？这是人家暂停键，这是个暂停的这个键子，不是这个角，这个三角，人家没有这个播放的时候。你给我弄了个，哎，没事，哥们，哥们，从头上踢个暂停，我在你这基础之上给你改个日系，改毛的日系风格，改日系风格，把这个错动的太久，简单满意吗？我要去剪头发了，很多人都叫我相信 Tony 老师。那你们考虑自己的问题啊！我今天让你们知道什么叫颜值战胜一切。当病人质疑我的医术的时候，别慌，等我换个发型。传说中的国字脸是这样子的，还得是你，还得是你姐，就你姐那品了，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小哥哥嘞，日系的，你有多半点人啊、哦、谢哥谢哥，你也多叫点人，别说我欺负你。敢出去逛逛吗？我有啥不敢呢？嗯哼 Let's go。 我们的回忆，小朋友的最爱，向左，向右，嗯哼 Let's go。出去逛逛吗？我有啥不敢的？嗯哼 Let's go。敢出去逛逛吧？我有啥不敢的？向左，向右，Let's go。送给大家。逛逛吗？我有啥不敢的？向左。
立头发能剪高启强吗？高启强那个发型就油头啊，可以。发型。这两周你的头发，早上等待走，做头发啦，好潮流啊，就像生病一样。今天剪什么发型？今天剪这种发型，穿牛猴发型。可以的。你确定？我这头发这么短，这要编一下吧？可以的。能变上吗？要美式脏辫那种感觉。可以。哥，你这次少推一点，上次你那推的别人说像维克托一亿了一样。到底能不能编上啊？这都编了一个多小时了。老板，你觉得好看吗？好看。我律师行啊，他给整的什么玩意儿啊？他说现在流行。哎呀，快拉倒吧，这都行，像脑瓜被泡崩了似的。老板，这个颜色，嗯，可以，你没人家帅。能不能弄啊？这颜色？可以，我是色彩专家，擅长色彩。三弟，看他，就怕你驾驭不了。老板，那前面好像不太好看。好看，哪里不好看？后边好像更难看。好看的很，这个最适合你了。最适合我，哎 ，SNB 风格。嗯，办张卡呗。办卡？嗯。你先把你给我剃了。这，老板，这能擦掉吗？这个擦不掉，擦不掉。到底什么帅？你也不办张卡，赶快办张卡了也。老板，这个能擦得掉吗？给他染了，黑皮给你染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都我的。